太水了啦！此部影片完全没有赞助，这都是自己买的。好，延续上一集的故事，为什么阿贤又有新手机呢？为什么你不是说你没钱吗？怎么又有新手机？我先讲一下故事，等一下再来介绍手机。反正就是呢，因为家里的家人公司有一些员工福利，他可以买手机，他会帮你，你可以打桶边，那就你得有一些经费，就是他公司会给我们钱，给我家人钱这样。然后就是阴错阳差之下，所以这只是买空机。那上一部 iPhone 13那一只手机呢，是因为我刚好门号快到期了，所以我去续约。那你说，阿贤你怎么那么盘？你续这个应该很贵吧？这都不重点，今天重点是我们的手机。来吧，就来开箱这台 Galaxy Z Flip。反正我们不是专业的，所以我们就以一般人。这手机好漂亮哦，那我要买 iPhone 呢还是买13 Pro 呢？那现在你们看到画面就是用13 Pro 拍出来的画面，所以你可以去跟上一次比较一下，上一次是我用12一般的手机拍的。那你们问我说，你怎么不用这次拍？抱歉，我忘记了，下一次再用这次拍别的影片。好吧，那我们来大概介绍一下这支手机。那这支手机的话呢，那时候就是我买空机，那再用打桶边去折价这支手机。所以那只手机原价应该是30888吧，就是也是一个很特别的数字。那就大概我就是买了空机再加折价，那就大概20000多这样。所以那因为我会买这只手机，是因为我原本就已经就是对三星这个折叠手机已经有，它算它第一代出来我就有注意到了。可是因为那时候大家都会说啊，那是第一代啊，那你折叠的话一定会有一些灾情，甚至是一些后遗症等等的。那我想说有道理，然后我等到第二代，第二代出了之后呢，人家还是会想说，就是第一代也还不成熟，那第二代一定也还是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小毛病吧。那我想说没关系，那再等等看，反正我 iPhone 也还在，然后都还可以，就是还是比较习惯用 iPhone， 也不敢轻易的换安卓手机。那这一次就是因为有一些家人的公司福利的关系，所以就可以，我就想说那就算了，反正就不用白不用，因为已经快到期了，到明天还后天就到期，所以一定要在这几天内才去买一只手机，然后才可以用那个桶边，才可以有办法去给公司去申请员工的福利这样。反正呢，这只手机应该我是不会在意手机的什么 CPU 啊，反正因为我不太玩手游的啊，所以我觉得 CPU 什么的，我只在意我用的顺不顺，然后可能它的拍照啊，或者是它的萤幕的更新率。那这支手机的话，一样也是120赫兹，应该是说安卓手机从很久，大概一两年前开始左右，应该就有90赫兹，甚至到120赫兹就有了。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吸引我换安卓的地方。你会说你为什么那么执着在萤幕更新率？因为看起来真的不一样，真的很滑很顺，很滑很嫩，真的是不一样。光是看影片，甚至你滑 FB 这种流畅感就是不一样。我跟你说不一样。那这支手机的话，因为它是折叠，所以以它的中间来说，应该是会有一些折的。我不知道这样子。还是给大家看一下，那拍得出来拍不出来我不确定，但是就给大家大概看一下，看它手机的画面。那中间的地方这个部分应该还是有一点折痕，但是这个折痕我觉得还好，毕竟你就是要让这只手机可以折叠，那它一定会有一些折痕，我觉得这是很正常的。那你说未来会不会再改进？我觉得应该有机会，就是反正时代进步那么快，3C 的淘汰，所以我常常在跟各位说，3C 这种东西就是买新不买旧，要么就买最新一代，不要去13出来，你要去买12。我觉得这是因为手机一台30000多，你用个1年到2年，你又会想换。当然你不是每个人都想换就换，像我也不会是想换就换，就是可能刚好手机可以续约啊，或者是像有这种员工福利可以打桶边的时候，我才会想要去换手机，不然我也不是说新出来我就要跟别人一样过，马上去冲买新的这样，我也不会这样。就是刚所以
第一个就是因为它120赫兹，第二个是它是折叠膜，我觉得真的是很特别，这很像以前小时候有没有看那种爸爸或者是看那个八点档这样甩一下，然后就打开，就是很帅。可是我不知道这能不能这样甩还是这样开，我怕会伤到荧幕，所以我现在还是很小心。那等之后我用久了之后，我再拍下一部影片来分享一下大概使用的心得，因为现在我可能会把这支当成我主用的手机，那我旧的手机的话可能就是当做副的，可能我这支可能拿不习惯再换回去，然后就或者是两只交替用看一下到底安卓跟三星安卓的手机跟 iOS 系统的手机到底用起来有什么差别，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应该是第一只手机就拿 iPhone， 你的可能是从有的现在应该很多人都是从 iPhone 6或 6S 开始拿，那拿到现在你也不一定还舍得换，或者是你已经换了，中间换了好多是 iPhone 手机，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可以让大家考虑的手机，因为我觉得就是真的很酷，就是有卖点啊，但是因为它是折叠的，那、啊、你如果说你这样一折，你怕坏掉吗？啊，就是买来折的、啊，我觉得很帅啊。安卓手机其实我很久很久以前用过，大概我高一的时候吧，那时候刚开始有智慧型手机的时候，第一台我也是拿三星的，然后我记得三星那时候最红的是 S2 嘛，那我是拿 S2 的前一代的旗舰机，什么 Galaxy R 吧，现在是 Z 哦，以前是 R， 我就记得很记得好像是 R， 那从那时候，然后那一只大概拿了一年之后。就是大家都知道嘛，以前的安卓手机是拿一年之后会开始很累格啊，然后就开始变得不顺啊这样。可是之后我拿一年多吧，然后就 5S 出来之后，我就买了 5S，iPhone 的 5S， 然后就用 iPhone 到现在。那现在我又想说再试试看回来用看看安卓的手机。那这一支，我觉得以我现在用起来的话，我觉得其实还蛮爽的。120Hz屏幕就是爽，而且它屏幕，因为我自己是习惯拿小手机啊，像我上次是 iPhone 12 mini， 我自己是习惯拿小手机，那其实屏幕的大小就只差很多，对，然后你用就是光是这样滑起来爽感，甚至是看影片感觉不太一样，尤其是看 FB 啊 IG 那种，它一次可以哇，一次看到两三个人的那个，啊，我以前的 iPhone 12 mini 一次可能就是可能看1.5个，下一个人会被截掉，所以我觉得这。就是萤幕大有萤幕大好处，但它萤幕大，它还可以很小哦。它不止大哦，它还可以小哦。我这样，哎，手机这样放口袋，哎，还是比 iPhone 小哦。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觉得这手机很有趣，而且我会对它有兴趣，就是因为它可大可小，就像我的身体有些部位也是一样，可大可小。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特别。再第二点就是，它前面这里有个萤幕啊，这个都可以自定，就是你可以放一些，例如说像我们的，像我现在蛮常用载具的、啊，载具也可以用在这里，因为我还没设定好，就是我还在研究这支手机，所以我还没有设定好，我只是抢先拍影片这样，然后它还可以设定一些载具啊，然后时间啊，那还可以，例如说用一些计时。码表啊等等的，它有些功能。然后最酷的是，它这边可以拍照。它这边可以拍照，只要按两下开机键，然后再按一下音量键的上，咔嚓，那就拍了。那当然也可以录影，只要这边录影，然后一样按一下就录影。这是我觉得它很酷的地方，它还可以录到，这样。然后它这边也可以显，它这个小萤幕也可以显示一些，例如说那个 LINE 的讯息啊 ，LINE 的讯息或者是闹钟啊等等的，就它有很多可以显示的。那我还没研究好，这是假如有拍下一支分享这支使用心得的话。再来跟大家分享这要怎么用，像这样它还可以有那个讯息的画面，对，我觉得这是很酷的地方，你就不用每次说哎，我只是想要看个 LINE 看是谁传给我，还要打开来看，不用，你就在这个小萤幕看，或者是你说载具你设定在这里，那个电源拿给你的时候你就这样载具啊，看看电话，好帅啊。
折叠手机耶，没有看过耶。他可能没有研究三星啊，没有看过耶，好帅哦。没有，与众不同。iPhone， 丢脸会丢死人哦。嘿，你上一集以为是果粉对不对啊？盘子妈刷3万块买 iPhone 13 Pro 北七，错，这样才帅。是要跟别人不一样，整天在学拿 iPhone， 不会啦 ，iPhone 也是不错啦，就是还在适应啦，因为真的很久没有拿安卓的手机了。那我觉得有想试试看的，当然可以试试看看啦，因为我觉得真的很蛮值得。当然你有钱你就买那个，如果你是那种可能你是高端人士啊，你是打高端的还是什么的，买那另外那一台，是像那个。书一样打开更大，然后它有笔又可以写东西，就是只要你是学生应该也可以吧，就当做记事本哦。老师在上面讲就这样写，对不对？也蛮方便的、啊。或者是你可能公司常常要开会啊，你可能拿笔这样写啊，那个纸你可能不小心凹到又烂掉，你觉得好丑，你就用写的，对不对？用笔记一下。我觉得你如果觉得这太小，你习惯拿大手机的人，你可以再买更大一点的。我觉得那是更适合。喜欢大手机的，那像我这种喜欢很小的，就适合这种。那还是希望有干爹可以搞上一下，这是我自己买的，还有这只，还有你们看到这只13，也是我自己，应该说我用月租费买的啦，好不好？也不算我自己买，我用分期付款用月租费买的，这只也是我自己买的。然后这只也是我自己买的，这只也是我自己买的。虽然说有用一些员工福利，有可能公司有帮忙出到钱，但是也是我自掏腰包，所以还是希望那个干爹，下次有新手机帮忙一下，我会做好功课哦。但是因为我自己买的，所以我只是使用心得分享而已。那假如你愿意跟我，我会做好功课的，干爹，或者是。Sony 啊等等的都可以，都可以。我虽然不是很专业，但是我很愿意分享，好不好？那今天就到这里，大家记得订阅、按赞、不一定要分享，分享给朋友就好。毕竟我不是专业的，等一下分享到别的地方被炮轰，白痴啊，讲那么烂还分享，分享个屁啊，对不对？订阅、按赞、分享给朋友看，那太水了啦。下次见，拜拜。Thank you.